大家好，今天这个节目会给大家介绍怎么自制一个经络营卫测量仪。测量仪不仅可以测量经络气血强弱，还可以测量经络气血是不是畅通。如果不畅通，就会有很多问题，比如失眠什么的。如果您有失眠而且久治不愈，通过一些简单的工具来 DIY 这个装置，就有可能查出病因。当然，这个装置还有其他很多用途等待您来发掘。我们的内容主要包括这么3个方面，首先是测量仪的使用方法，然后是测量结果的一个非常简单的解读，随后给大家演示怎么自制测量仪。现在画面上显示的就是营卫测量仪，这个测量仪是在 Arduino 平台上实现的，如果 DIY 的话，成本只要500元左右。它包括6个营气探头和1个卫气探头，分别用来测量营气和卫气。下面就先给大家演示怎么使用测量仪。我们这个测量仪需要跟手机配合使用，所以拿到测量仪后，需要先从网站下载监测软件，安装到手机上，然后打开手机内的文件管理器，在存储的根目录下面建立一个文件夹，叫 TCM-EXP。打开手机蓝牙，运行软件，搜索附近的设备，可以搜索到测量仪。连接该设备，在提示输入密码时输入1234，即可完成蓝牙连接。稍等片刻，软件会提示已经连接，同时出现曲线不断的向左滚动，这样软件就安装好了。然后给大家演示卫气的测量。测量前，首先大家要知道，人身上有6条经络走到手指侧面，比如大拇指内侧是手太阴肺经，所以如果想测肺经的卫气强弱的话，就把这个热电阻放到大拇指内侧，然后蓝色的温度曲线就会开始爬升。如果卫气强，曲线爬升的就慢；卫气弱呢，曲线爬升的就快。等曲线爬升，速度显著变慢了以后就可以停止，然后等蓝线温度恢复室温，再测下一个经络。然后给大家演示怎么测量营气。营气测量和卫气不一样，可以一次测量6个经络。我们把多个探头外面套上白色硅胶圈，用胶布粘贴在不同手指的中节侧面，注意胶布不可以粘得太紧，否则妨碍气血流动。然后把手放到一个罐子里面，外面用衣服裹住，就可以开始测量了。测量一般要半个小时以上，中间尽量不要动，因为这个测量就像在水面上看倒影，只有水面非常平才可以当镜子用。如果测量时确实动了，也要记下来自己什么时候动了，在结果中把相应的波动排除掉，不要用。测量得到曲线以后，就可以进行解读了。我们来详细的看一下图，图上有4对曲线，分别来自4个经络，其中实线为红外辐射温度，虚线为体表温度。正常人这些曲线都是相对平滑的，没太大波动。如果曲线有变化，
就可以解读得到很多信息了。这里我们就不展开讲了，我们还是简单的以失眠为例来讲解。失眠按照中医理论有很多可能的原因，比如心肾不交、肝郁化火、痰热内扰、胃气失和等等。但是也有的人失眠是因为经络堵了，好比肺经堵了，按照子午流注，凌晨3点到5点之间，肺经气血旺的时候，道路又拥堵，他就可能会醒来，而且必须要过了5点才能再入睡。这种情景我们就能测量，好比这个波形，可以看到图中黑色实线和虚线分别向相反的方向变化，过一段又恢复，这就是气血暂时堵住又恢复的图像。再比如说，有的人磕碰过，身上有血瘀，那他的气血流动也可能不顺畅，波形就可能看到毛刺或者突然的跳变，好比这2个图。此外，如果其他手指的曲线都很平滑，但是只有一个反复波动，也有理由怀疑对应的经络有问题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大家有失眠，然后也看中医了，什么酸枣仁啊、龙骨牡蛎也用了不少，但是不管用，我们就推荐大家用测量仪看一看，是不是有什么经络堵了，气血流通不畅，然后大家就可以对症治疗，效果就会好很多。